好热呀，热得我要融化了！老天呀，有没有让我凉快的方法呀？既然你诚心诚意的发问了，那我就大发慈悲的告诉你，我这里有一个神奇电冰箱，大家可以穿越进任意空间哦。哈哈，太好了，谢谢天使大人。热死啦！哎，彩虹岛怎么看起来一点都不热？不应该呀。我回来啦！快进来，快进来！啥情况？怎么进冰箱啦？这小小的电冰箱正藏了2个人，看不出来呀。让我看看。凉快。这是哪呀？这海水，这沙滩，我梦回机器猫啊！这是神奇电冰箱，打开之后想传送到哪里就传送到哪里。这么神奇，遥控器在哪？给我试试。什么时代了，还遥控器？这是智能语音控制的。我直接去北极更凉快，传送北极。要加个请字。这电冰箱还怪讲礼貌的，请传送北极。凉快是凉快，就是太凉快了。是吗？我觉得刚刚好。还是去雨林嘛，雨林全是树，肯定特别凉快，请传送雨林。凉快，不冷不热，刚刚好。好多蚊子啊！什么声音？有蛇，快跑！啊！救我！救我！救我！搞了半天，还是我的沙滩更好。这雨林也很凉快的好嘛，除了蚊子多点，毒蛇多点，也没什么不好的。没有人为北极发声吗？请去沙滩，请去北极，请去雨林，沙滩，北极，雨林。好热呀，热得我要融化了！老天呀，有没有让我凉快的方法呀？既然你诚心诚意的发问了，那我就大发慈悲的告诉你，我这里有一个神奇电冰箱，大家可以穿越进任意空间哦。太好了，谢谢天使大人。热死啦！哎，彩虹岛怎么看起来一点都不热？不应该呀。我回来啦！快进来，快进来！啥情况？怎么进冰箱啦？这小小的电冰箱正藏了2个人，看不出来呀。让我看看。凉快。这是哪呀？这海水，这沙滩，我梦回机器猫啊！这是神奇电冰箱，打开之后想传送到哪里就传送到哪里。这么神奇，遥控器在哪？给我试试。什么时代了，还遥控器？这是智能语音控制的。我直接去北极更凉快，传送北极。要加个请字。这电冰箱还怪讲礼貌的，请传送北极。凉快是凉快，就是太凉快了。是吗？我觉得刚刚好。还是去雨林嘛，雨林全是树，肯定特别凉快，请传送雨林。凉快，不冷不热，刚刚好。好多蚊子啊！什么声音？有蛇，快跑！啊！救我！救我！救我！搞了半天，还是我的沙滩更好。这雨林也很凉快的好嘛，除了蚊子多点，毒蛇多点，也没什么不好的。没有人为北极发声吗？请去沙滩，请去北极，请去雨林，沙滩，北极，雨林。好热呀，热得我要融化了！老天呀，有没有让我凉快的方法呀？既然你诚心诚意的发问了，那我就大发慈悲的告诉你，我这里有一个神奇电冰箱，大家可以穿越进任意空间哦。太好了，谢谢天使大人。热死啦！哎，
彩虹岛怎么看起来一点都不热？不应该呀。我回来啦！快进来，快进来！啥情况？怎么进冰箱啦？这小小的电冰箱竟藏了2个人，看不出来呀。让我看看。凉快。这是哪呀？这海水，这沙滩，我梦回机器猫啊！这是神奇电冰箱，打开之后想传送到哪里就传送到哪里。这么神奇，遥控器在哪？给我试试。什么时代了，还遥控器？这是智能语音控制的。我直接去北极个凉快，传送北极。要加个请字。这电冰箱还怪讲礼貌的，请传送北极。凉快是凉快，就是太凉快了。是吗？我觉得刚刚好。还是去雨林嘛，雨林全是水，肯定特别凉快，请传送雨林。凉快，不冷不热，刚刚好。好多蚊子啊！什么声音？有蛇，快跑！啊！救我！救我！救我！搞了半天，还是我的沙滩更好。这雨林也很凉快的好嘛，除了蚊子多了点，毒蛇多了点，也没什么不好的。没有人为北极发声吗？请去沙滩，请去北极，请去雨林，沙滩，北极。雨林。好热呀，热的我要融化了！老天呀，有没有让我凉快的方法呀？既然你诚心诚意的发问了，那我就大发慈悲的告诉你，我这里有一个神奇电冰箱，大家可以穿越去任意空间哦。哈哈，太好了，谢谢天使大人。热死了！哎，彩虹岛怎么看起来一点都不热？不应该呀。我回来啦！快进来，快进来！啥情况？怎么进冰箱啦？这小小的电冰箱竟藏了2个人，看不出来呀。让我看看。凉快。这是哪呀？这海水，这沙滩，我梦回机器猫啊！这是神奇电冰箱，打开之后想传送到哪里就传送到哪里。这么神奇，遥控器在哪？给我试试。什么时代了，还遥控器？这是智能语音控制的。我直接去北极个凉快，传送北极。要加个请字。这电冰箱还怪讲礼貌的，请传送北极。凉快是凉快，就是太凉快了。是吗？我觉得刚刚好。还是去雨林嘛，雨林全是水，肯定特别凉快，请传送雨林。凉快，不冷不热，刚刚好。好多蚊子啊！什么声音？有蛇，快跑！啊！救我！救我！救我！搞了半天，还是我的沙滩更好。这雨林也很凉快的好嘛，除了蚊子多了点，毒蛇多了点，也没什么不好的。没有人为北极发声吗？请去沙滩，请去北极，请去雨林，沙滩，北极。雨林。